开始吧。魔珠嘛，对。我被指甲擦到了，你的指甲，刷一下。谁带剑？谁打人？对。作弊！等我发泄一下。到精英版的，天哪！好烦了，牌越来越多了，我觉得咱快到了。没有了，我还有一小节。好痛！但是剩下打不中啊，奇怪，聪明。干给我啊！你也是的。今天随便都拿到牌，喂。我明明打最后，为什么会红掉？你玩完嘞？他还有。为什么？完了，你看有牌我就，谁欺负你？我们压你自然打白痴，很蠢的这个。好烦哦，玩不完了啦，我要回家。不行，现在就剩一个你快点啦！我也不愿意，那我要去打一下。他总是忙啊。我们俩都没了，因为他就输了，好不好？好累，他放弃了，我应该。你看看这枚牌只有一个。为什么刚牌？知道了。然后听到。他也可以加出1、2、3、4、5，这是5啊，刚刚没人打，没关系啦，这刚有点发生，没事发生。我没了。不要管了，他回家好空虚哦。哎，现在打了最后一把嘛。现在数到哪里了？6啦。这是6，玩完了。好啦，不要玩了，不用
你们好了。